Hello， 兄弟们，我们玩社交软件，你只要选对的战场，选对的 app， 你就能聊上骚逼，你就能约上炮，这点是100%的。但是呢，这他妈只是个开始。如果你选对了软件，但是呢，你的硬件不行，这也是影响你约炮成功的最关键的因素之一。在社交 app 这个更看脸、更看感觉的世界里，你的照片就是你的门面，照片就是你身份的象征，这也是让女人能不能为你湿的关键。我可以直接的跟你讲，你的照片在你的软件里就是你虚拟的鸡巴。照片拍得好，它就像是定海神针，让女人为你高潮。你的照片拍得不好，它就像是一根软面条，女人看了之后呢，她提不起半点兴趣，更别说想跟你上床了。有多少兄弟他的硬件条件非常的优秀，但是呢就死在照片上，照片呢拍得像一个屌丝，像一个油腻的大叔，像一个他妈不懂审美的土鳖。那你告诉我，你拍这种屌丝的照片，有哪个女人愿意他妈跟你上床做爱呢？那么今天呢，我就给你们讲一些真格的，我不跟你扯那些怎么用相机拍照啊，怎么去构图，怎么用光圈等等这些娘炮才会研究的东西，我只教你怎么用你口袋里那个破手机拍出最原始、最直接、最能勾起女生身处骚逼属性的勾魂照，让她看了你的照片之后呢，心中就像中了蛊一样，下面流水，心里呢只有一个念头：老娘今天一定要被这个男人操，立刻马上现在就他妈操我！这套勾魂的照片技巧呢，是我他妈阅兵无数，结合着心理学、营销学，甚至他妈动物学总结出来的精华。外面那些所谓的形象导师呢，要么就是不懂，要么就是懂了他不敢给你教。那么今天呢，你在我的频道里，在我的这条视频里，我毫无保留的分享出来，全他妈的告诉你，我是李北京，玩社交软件呢已经超过10年，有着丰富的得失经验跟教学经验，也是全网唯一一个敢把社交软件玩法讲得如此暴力、有效、直接的一位有实力的导师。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呢，记得帮我点赞加订阅，把你们的小铃铛都打开，这样子呢，你就可以第一时间收看我更新的内容。想要拍出勾魂照，核心呢就3个字：性张力。性张力呢不是让你直接漏掉，那是傻逼才干的事情，而是通过照片传递出你的力量感、掌控感、神秘感以及潜在的危险性和床上能力。具体怎么做呢？我把这些内容拆解成3大秘籍。秘籍1：雄性光环植入法，让女人看到你的强。在这个阶段里呢，我们要了解我们拍出什么类型的照片女生会喜欢。首先，角度决定气场，别他妈傻傻在拍正面的自拍照了，可以尝试微仰拍，手机放低一点，镜头呢微微向上，这样子你拍出来的照片就会更显下颚线，显得你更高更有气场，有那种俯视感啊，你懂吗？或者呢，你可以尝试一下不经意的被拍视角，也可以理解为女朋友视角，假装没有看镜头，营造出一种老子他妈很忙，老子他妈很屌的感觉。其次，你拍摄的场景要暴露实力，你要理解在哪里拍要比你拍什么最重要。比如说拍你开车的视角，你不需要你的车多么豪华，只要干净就行。这种照片就暗示着你有掌握方向的能力，也暗示着你有掌控方向、能掌控女人的这种能力。你也可以在健身房里拍你健身的照片，不是说让你秀肌肉，而是那种力竭之后的休息，或者说是专注训练的侧影。那么这种照片就暗示着你有力量，你是一个自律的人，也代表着你有一个健康的身体。女人看到这种你健身的照片呢，她就会湿，明白吗？你也可以在有格调的书店、咖啡厅、餐厅去拍照，不是说你去装文艺，而是来透露出你是一个有格调、有品味的男人，你不只是一个用下半身思考的人，那么形成的反差感，女人呢也会比较喜欢。你也可以在一个户外有阳光的场景下去拍照，展现出呢你是一个健康、喜欢户外运动，不是一个宅在家里的屌丝，让女人看到你积极阳光的一面。你也可以使用道具，让你的照片呢更加有质感，更加有层次。比如说，你可以身穿西装去拍照，然后呢展示出你的手表，或者说呢，你手上戴一个比较有质感的戒指，兜里揣着一副墨镜，显得你有神秘感。或者说你在拍照的时候呢，可以配一个大型的犬，暗示呢你能驯服猛兽，也能待它很温柔。这些拍照的细节呢，都在告诉女人，你是一个有品味，不是一个很好惹，但是呢又是一个很温柔的男人。女人呢看到这种照片，她是完全失去抵抗力。最后我们在拍照的时候，表情管理你是要做到位的，不要傻呵呵的往那一站，这样拍摄照片呢很傻逼。你可以似笑非笑，嘴角呢带一点弧度，有点坏，也有点琢磨不透。你可以眼睛很专注看着镜头，也可以呢看向远方，表现出你思考的样子，眼神呢带一点侵略性。你也可以完全不看镜头，营造出高价值和距离感。那么这些照片呢，你拍出来之后，女生他妈一定会为你亮绿灯的。秘籍2：照片要有性暗示，让女人他妈脑补
跟你做爱的场景。这里面有个核心，你拍出的照片呢不露骨，但是呢处处指向 sex。那我们在拍这类照片呢，可以把镜头捕捉到自己身体的一些部位，比如说喉结啊，它代表男人的特征；手背这种冒青筋的照片啊，那么女生看了之后呢，她也是非常有感觉的，因为呢它有力量感，可以是微露锁骨，也可以是胸肌的轮廓。最好呢你是可以穿一个 V 领的 T 恤，然后呢解开2个扣。这种满满的荷尔蒙散发的味道啊，女人真的是太喜欢了。也可以拍专注做事的侧影啊，比如说你认真的在工作，或者说你在弹吉他，或者说你是在做饭，或者说你是在修东西，在调酒都可以。也可以是你运完动后，你的后脖颈冒出的汗珠啊，那么这种照片你拍出来之后呢，女人他妈也是会高潮的。那么这种照片呢，怎么去拍呢？我的建议是一定要用特写的方式来呈现，以半身照为主。在这里我举个例子啊，比如说你可以拍一张只拍到你戴着一个手表，手握方向盘的照片，你把这个照片呢放在朋友圈里面，配文呢写在路上。你拍这种照片呢，要比你直接露出8块腹肌更有魅力，更有吸引力，那让女人浮想联翩。那么第3个秘籍呢，就是伪装高价值生活照，让女人觉得呢跟你睡觉她不亏。那么这一招呢，虽然呢有点肮脏，有点邪恶，但是呢他妈有效呀。这里的核心点呢，就是用低成本营造出你是一个很屌的感觉。重点是品味和态度，而不是说你真的他妈有钱，明白了吗？在场景的选择呢，它也是有一定的要求的，需要你有一定的审美感，需要你有一定的品味，你才能去找到这些符合你调性的点。比如说，你可以花这样几百块钱去5星级酒店里去吃一个下午茶，拍一些照片，拍一些你跟美食的合照。那么你把这个照片呢放在软件上面，那么它就展现出来你是有经济实力的那么一个人。因为这种场景呢很少有人知道，很少有人去，在普通人眼里呢，他会觉得这一顿饭可能要花个几千，会很贵。实际上你消费起来呢可能只有300-400、400-500块钱。那么你也可以在画展上面去拍照，你可以假装的在看展，然后呢拍出来的照片展示出你正在思考，你是一个有品味的人。或者说呢你在一个高档的酒店门口或者餐厅门口，手拿着行李箱，快速的拍一张照片，假装的你在等人。或者说呢你可以花点小钱去游艇上面拍个照，拍一些这种比较装逼的照片啊，你拿出来用也是非常有效的。那女人看到这种照片，我操，这人是干嘛的呀？这么有钱吗？那我划一下他，就是这种现象。虽然呢我也不理解为什么会这样，但是呢他妈就是有效。我们拍这种照片不能以我们男人的视角去拍，而是要站在女生的视角里面，要拍出她们喜欢的照片，这才是关键。虽然呢我也很痛斥装逼这种行为，奈何现实就是这样。那么在这一点上呢，你可以多加一些创意，比如说呢，你可以拍一个黑白调的这种写真照，或者说你可以去一个咖啡厅，去一些书店去拍一些这个照片啊，显得呢你是有一定的格调的人。你要拍这种高价值的照片呢，其实呢对你的审美也是有一定的要求的，因为这种装逼的照片呢，其实呢构图上面是有一定的技巧，比如说它的精髓就在于留白，又有故事性，在意氛围感。那么最直接的效果呢，就是如果说你是一个5分的男生，你的身高不高，你的颜值也不行，把照片的氛围感做起来，那么你也可以从一个5分的男生变成一个6到7分，甚至8分的一个男生。这就是拍展示面的一个好处，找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情啊。人呢出门在外，身份是自己定义的，在社交软件上它也是一样的。你要想操逼，你要想跟女人做爱，你确实需要换一种身份，你不能停留在过去，这就是后话了。懂的人呢自然懂。那么接下来呢，我将站在女人的视角里面去给你们去讲一讲，男生拍出什么样的照片不讨女人喜欢。首先呢，第一个就是大头自拍照，特别是45度加美颜的，打麦pass， 千万不要这么做。这种照片呢，只会让女人觉得你是一个娘炮，油腻，是一个傻逼。那么第二点就是浴室里面光膀子的自拍照。那么有些男生呢非常的自恋，身材呢练得不咋地，但是呢这种自拍照倒是拍了很多。你以为你是彭于晏吗？99%的人呢拍完这个照片呢都会显得非常的油腻，非常的猥琐，还有廉价。第三点呢就是游客照啊，比如说呢剪刀手啊、比心，或者在某个景点的傻傻的站着啊，你拍出这种照片呢就会显得你非常的木讷。如果说你颜值不高，你的形象很差啊，切记千万不要拍这种照片，好吗？女人看到这种照片之后呢，她绝对不会划你啊，你要100%来相信我。那么第四点呢，就是和一堆男人勾肩搭背，你想证明你他妈是 gay 吗？啊，千万不要放这个照片啊，因为没有主次，我到底是看你还是看你兄弟，他分不清到底哪张是你，所以他不会划你，明白吗？那么第5点呢，就是过度的去 P 图啊，过度的去磨皮，你这种照片呈现出来，就会让女人觉得你不是一个很自信的人，你是一个娘炮。现实生活中呢，你可能是见光死。最后一点呢，就是你的环境呢脏乱差，很多兄弟没有意识到这一点，就是他们在自己拍照的时候呢，人是非常光鲜亮丽的，但是你看他的背景，鞋、袜子、裤衩满地都是啊，甚至床单被罩都是混乱的、凌乱的，根本就没有整理。你拍出这种照片呢，就暴露出你是100%的屌丝。那么以上这些点呢，有一个算一个。那么现在开始，马上立刻把这些照片全部都删掉，不然他妈神仙来了也难救你。
如果你耐心的听到这里啊，我想你一定获得了一些心得，还有以及雷点的识别。在最后呢，我要告诉你，照片呢不是越多越好，而是说要恰到好处。那么这里面有一个心法，就是4-2法则。4代表着4张展示面照片，体现你的生活、你的价值、你的品味、你的社交认证。2代表着状态照片，那么这些照片呢，要展示出你是一个有性张力，你是一个有活力，你是一个真实、很自然的这么一个人。OK， 我们玩软件呢，准备这6张照片就足够了啊，每一张都是王炸。那么尤其是在软件的第一张照片选的是非常重要的。第一张呢，一定要选择一个杀伤力最强、最能吸引眼球的这张照片，因为社交软件呢，它的时效性非常的快。如果说你第一张你没有留住它，那么它很难去发现你其他的闪光点。OK， 那么理论讲完了，又到了实操的环节。你们现在立刻马上把你们的手机拿出来看看你的相册有没有拍出以上的雷点的照片。然后呢，严格按照我今天讲的这3大秘籍，赶紧去准备，找个人、找朋友去给你去拍照，最少呢搞出10张备用的照片。那么第2个任务呢，就是把拍完的照片呢发给你身边的朋友，尤其是女性朋友，让他们去点评，看一看照片哪张好，哪张不好，哪张重新回炉深造，好吧？虚心点啊，请这些女同事、女同学喝杯奶茶、吃顿饭啊，吸取一下他们的经验。你想操逼，你想做爱，他们一定要总结一些经验，你不能原地原封不动的去等。明白吗？一定要去谦虚的不耻下问，那么这才是你操场逼的关键。最后一个任务呢，就是你拍完这些照片之后呢，马上上传到社交软件上面，马上去实验，看看有没有奏效，好吧？总之一句话，动作要快，姿势要帅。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那么我讲的这些东西呢，全部都是我的肺腑之言，也是我这一路走来遇见过非常多的坎坷，然后呢及时去调整总结出来的经验，我把它原封不动的分享出来，希望你们能够喜欢，好吧？如果呢你想获得更多的社交软件的玩法，你也可以添加我的个人微信李北京0731进我们的社群来学习。那么我有非常多的资料交到你手里，而且呢也可以获得我的1对1的咨询。OK， 那么我们下一期内容再见。